原标题：上甘岭战役，美国为何惨败？英国专家用一张照片揭开答案：上甘岭战役，美国为何惨败？英国专家用一张照片揭开答案：岛屿第五次战役打响后，中国志愿军在上甘岭同60,000美军展开了一场阵地战。当时美国人气急败坏，他们已经接连输掉了4次战役，在最后的谈判关头，他们依旧不死心。这一次他们来势汹汹，一共调集了300辆坦克、1000多门火炮、大批飞机。在这些重武器的帮助下，美国人发起了一次次冲锋。1952年10月14日，我中国志愿军147师赶往上甘岭，在这里建立牢固工事。4日凌晨，美军迅速发起军事行动，他们首先采取的便是采取战机进攻，并向上甘岭投放了大量炸弹。我军阵地上全是一片火海，美国人以为我们怯懦逃跑，趁机组织人员进攻。看到这样情况，我们战士马上钻出掩体，对进攻的美军一顿扫射，将他们打了下去。在之后的一个多月中，美国人使用各种战术发起一遍遍的袭击，并且敌人的炮火将整个上甘岭都削平了，却硬是没有打下来。再看我们的士兵，一个个神情坚定，目视前方，部队没有一点松懈的样子。最终美国人只好放弃了，他们在谈判桌上也妥协了。回到国内，美国人始终不明白，自己握有重兵，他们以60,000精锐进攻我们20,000人，还有大炮和飞机的配合，却依旧还是失败，这到底是什么原因？朝鲜战争之后，全美各界都陷入了迷惘之中，他们开始变得畏惧了。此时美国人纷纷指责麦克阿瑟等一群将领的无能，连支持朝鲜战争的美国总统都被弹劾离职。此战过后，中国声名鹊起，大国地位赫然而立，留给美国人的只有永远的不解。后来一位英国历史专家来美国演讲，一个美国士兵询问美国为什么会在朝鲜战争中失败，专家默不作声，他命令同伴拿来一张照片。原来这张正是上甘岭战役中黄继光舍身堵枪眼的照片。美国人看完都大惊失色，纷纷有所顿悟，他们终于知道了中国人的毅力和牺牲精神，这才是取胜的原因。结语：上甘岭战役之前，外界大都认为美国人会取得胜利，至少不会惨败，可是结果却出人意料，拥有精兵猛将的美国人还是输掉了战斗。在这之后，世界各国都对我们竖起大拇指，中国军队的战斗素质更是赢得了全世界的认可。中国人不畏强暴，直面强敌，这样的伟大勇气让所有人都敬佩不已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